迎客21天，拿下满面弗尼娜。当吹过的牛逼变成了现实，当遥不可及变成触手可及，当林克速通深渊挑战变成了满面绝世，命运的齿轮就此转动。回顾这21天，一切是那么的虚幻又真实。昨天的73抽阿琴历历在目，今天的21抽福福格外惊喜。Hello， 各位好，我是阿伟。林克拿下满面限定角色，我想大有人在。21天，林克满面限定角色，我应该是第一人了。一起来回顾下这神奇的抽卡体验。11月4号创的号，安博入队的时间，提前版本上线可以薅个版本的活动奖励，还可以拿下前瞻的300原石。挑战的第五天，水神上线，四天时间干完了蒙德、黎月、道七、须弥四国的主线，一共攒了11949颗原石，外加15颗的粉球。 OK， 十抽，哇，十抽出金，兄弟们，第二抽，三四五六七，拿下，三十抽，又出金了，兄弟们！来，柯莱一只，提交结果不歪，直接给我上两妹，啊，又出金了，两妹，两妹，两妹，多。不明的两妹，这十抽下去给我金光来了，进水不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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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啊、完了，出绿色的了。水神上线的第一天，45抽拿下两命的弗尼娜，65抽一把碧落之龙。挑战的第八天，来直接冲出金，来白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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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、yeah， 不歪，45加64109抽拿下白族。再来十抽冲，啊啊，出金了，啊啊啊，开门暴击。同一天武器池16抽出了水神专武。挑战的第十二天，来十抽出金，啊！别歪，不能歪，别歪别歪，哇，吓死我！别歪，服服服服啊！我去，3+1了，兄弟们！继白族之后，55抽拿下服服三命。挑战的第16天，50番，哦，50番又出金了啊！53、54、55、56、57、58、59，哇！起飞了，兄弟们，四命了。三命之后的49抽拿下福福的四命，冲五面去！哇、哦！别进我五命，五命啊！提那里。接着又三抽歪了，提那里直接白给了一个大保底。挑战的第18天，来直接开车出击。71、72、73、74、75、76。大保底76抽拿下五命夫妇。挑战的第20天，满命奇迹至十抽必出金金光，完了兄弟，单抽单抽，72不出，73来了，73抽满命，73抽小保底歪克勤，满命的道路并非一帆风顺，最后一个还歪了。挑战的第21天，这一发十连直接出金，出金吧，啊，见证，见证奇迹的时候到了，直接跳过一手，你敢出双金吗？满命成功拿下歪克勤之后，21抽拿下满命夫妇，林克满命挑战成功。角色池一共抽了394抽，加上武器池的90抽，总共抽了484抽，拿下6+1的夫妇和0+1的白族，歪了小提和克勤。常驻池还有两把的武器，赤峰原点和天空之刃，同时深渊也成功满星，挑战完美结束。
这次的挑战可以说是欧系爆棚，放在整个原神界也是相当炸裂的存在，前无古人，后也难有来者，各位都是这一历史的见证者，感谢各位粉丝观众的陪伴与支持，这也是我最干的一个号，全程几乎满碳，除去蒙德璃月、原石、贫瘠之地、道西百分百、枫丹百分百、须弥雨林百分百、须弥沙漠就剩这个千鹤沙地了，成岩上下都是百分百，渊下宫也是百分百，冒险等阶都干到55级了，可见这次的爆干程度。最后展示一波这个账号的情况，纯正的零氪，大小月卡没有买，双倍全在，安博的入队时间是11月04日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拜拜。